大家晚上好，我是高胜峰。我相信大家都会有一件最难忘的事。我最难忘的一件事是在1981年，我代表新加坡参加了第10届的东南亚青年团。当年我只是25岁，是一名舞蹈专业员。我记得当时全国有2000多位的青年人报名参加，从中选了200名，然后经过第2轮、第3轮的甄选之后，只有35名青年被选入代表新加坡出征。很幸运的，我被选中了。我们35位被送到新加坡国家青年领袖训练学院做1个星期的集中营。在那里我们上了青年领袖的课程，当时是由5个亚细安国家，新加坡、马来西亚、泰国、印尼和菲律宾，加上主办国日本，6个国家，每个国家35位青年代表，所以总共加起来是210位。1981年10月1号，我们从樟宜机场乘搭新航班机直飞集中地菲律宾。当我们抵达菲律宾，马上被再送到海港码头，并被安排登上了一艘又大又豪华的游轮。同时我们也见到其他5个国家的青年代表陆续的到来，也陆续的登上这艘青年船。到了晚上，由这艘游轮的船长主办了一个非常大的欢迎晚会，210位的青年代表就在那宽阔的甲板上，大家一边观赏表演节目，在夜光下，大家一边的品尝着美酒和美味佳肴，大家互相交换名片，自我介绍。就这样，我们展开了1个月又21天的海上之旅。东南亚青年船开始航行了，从这个站到下一个站，也就是说从这个国家到下一个国家需要用3到4天的时间，在一望无际的大海上航行。当这艘船抵达这个国家的时候的之前，所有的青年人都在这艘船上进行了文化、体育和艺术的交流，并主办了各种的那个讲座。每当我们到达一个国家的时候，都受到非常热烈和庄严的欢迎，并由这个国家的总统或者是最高元首亲自接见，并设国宴招待。在这1个月又21天的交流活动里，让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居家活动。居家活动就是把210位的青年分成2人1组，然后就进入当地人民的生活，跟他们过了3天2夜，去了解当地人民他们的居家生活，还有他们的生活习惯。当我经过了4个亚细安国家的居家活动之后，体验了他们的居家活动之后，我深深地感觉到我是非常的幸运和幸福的。因为新加坡是一个没有天灾人祸的国家，不管是在交通、资讯方面都非常发达，还有
无论是在经商或者是工作环境还有治安方面，都是世界一流的。所以当这艘青年船来到第五个站，也就是新加坡，由当时的黄廷昌总统亲自接见，并是火焰招待。好了，我还记得新加坡是第五站，接下来最后一站也就是主办国日本。当这艘青年船将要离开新加坡的那一刻，我们新加坡全体团员们都感觉到身在福中，真的是要知福啊。船慢慢的离开了新加坡码头，我们依依不舍的跟陆地上来送行的亲友们挥手说再见，大家都热泪盈眶，我也是满脸的热泪，视线慢慢的模糊了。船也离开了新加坡，往最后一站日本东京航行。很快的，这二十一天啊，对不起，这一个月又二十一天的交流活动结束了。当新航的班机把我们从东京寄回新加坡的途中，我做了一个自我反省。我告诉我自己，我不能够再像以前那样每天无忧无虑的嘻嘻哈哈的过日子。我告诉我自己，身为新加坡真的是身在福中要知福啊，因为国家给我们的一切，国家为我们做那么多事，我问我自己，我能为国家做什么呢？两个字，就是要珍惜。所以到今天开始，我也是在珍惜，珍惜包括珍惜在醉花林华语讲友会里面的一切，珍惜在这里的学习和成长。谢谢大家。